位于奇诺市的加略山儿童合唱团将于这个星期日晚上七点三十分举办年度的演唱会。这一团于三年前是由知名的音乐家林云朗老师的带领，蓬勃的发展之下，目前已经有六十位的团员，三个班级，是洛杉矶东区成长最快的儿童合唱团，深受到了家长以及社区的好评。这次演唱的曲目有西方的名作、圣曲，还有中文歌曲，包括了唐诗《花非花》，以及台湾山地阿美族的风《丰年记》。 名的南加儿童合唱团也将会客串演出。这个演唱会是免费入场的，会后会有茶点招待，欢迎有兴趣的希儿带女前往观赏。演出的地点是三九四五 Sheffer Avenue, Chino, California。而加略山华人基金的教会电话是九零九九六七五九五九。